轴承啊，换下来多些。看看这换下来的胶套，你看这不都裂了吗？这地上，这儿全裂了。如果说你不换的话，它里面会有一个震动，震动时间长了也会把别的东西震坏。这防冻液的浮漂，它在车上这边是有一个大面跟小面，你上不住。它原理是啥呢？它飘的在水里头飘起来的时候，说明是有防冻液的。等它耷拉下来了，合上了，就连上电了，就是防冻液缺了啊，液位不足啊。设计的挺有意思啊，浮起来就是意思就是没报警，合上了，两个之间一接触有电了，哎，报警了。看看人的750完事了，一会儿结合一下子。啊！合的时候先小油门，因为有的无级盘里头没油。嗯。我来验收来了，行了，结合了啊！这是我们同款车的车友，并肩作战以后，对，这135万买的750的车主，这调履带到时候兄弟，那个行走的时候，你摸这两个履带块，这两个这边跟这边温差超过5度，就调那个整个17的内六角，你那套大巴那里头有，完了这边热，就是相当于这边切了吧，就把那头往这边顶。就顶前面那个引导架子，比如说我摸着这面热吧，这面热那肯定就是说履带往这面偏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丝松开，把这个往外松，然后把那面往里紧，整个履带就往这面跑。那边还有一个这种螺丝的，对，一样的。这回真成战友了，这回真是并肩作战了。战友完了那个再配个好技师骑师傅。他这个是分段的，跟这个行，跟你那一样，省个1。哎。它比我的好吧？人比你的板正，人家没磨水哦，你才磨的。这是传凯几号？传凯2号吗？传凯2号结束了。对，传凯2号结束了，9号都干完了，2号才完事儿，1号还没完事儿呢。1号到现在还没结束呢，1号结束，传凯2号，是吧？阿哥啊。你不来一个结束一下？不来，完事了，还有下一台车呢，不能结束，我得继续。他得把传凯1号整好啊，我得继续。